跟大家详细的讲一下体验服更新的6大内容。首先呢是多了2个模式，一个团队竞技的遗迹地图，一个火力对决模式。遗迹地图这个其实改变不大，加了一个策划功能，换了张地图而已。然后复活机制修改了，在队友的一定范围内随机复活，意思就是不会离队友太远。火力对决就不一样了，正如它的名字，绝对的火力对决。因为这个模式除了炮就是更多的炮，近的有榴弹发射器，就是不太好操作，打人的时候可能会把自己给炸了，而队友就是被自己给炸了，太菜了。而我就是也是被队友给炸了。如果说远的话，就还有火箭筒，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狠起来我连自己都炸。然后队友想比比到底谁更狠，也把自己给炸了，但是他没有意识到我们这一倒就起不来了。然后如果我们打不到的地方也不用怕了，还有一个空袭定位仪，直接全火力覆盖，对面想活都难。在这个模式我都不想用枪，威力太小了，跟打鞭炮似的。然后那个超级武器箱是随机刷新的，不过我抢不过队友的手，太快了，只能捡他们不要的。还有一个载具维修包，但是不能修飞机，按理说飞机也是载具啊，我还寻思着学汽修能修飞机呢。然后就是油桶可以被打爆，也可以被手雷炸爆。这游戏中还加入了一个抓攀功能，能让我们爬上以往爬不上的地方。不过并不是所有地方都能爬，只有少数的地方可以爬。